夏天吹风扇还是吹空调？不用3个月，孩子身体健康差距就显现出来。随着气温的升高，很多家庭开始使用空调或者风扇来降温。但是对于孩子的健康，应该使用哪种降温方式呢？这是每个家长都需要考虑的问题。根据专业科学研究的结果，我们可以得出一些科学的育儿经验，让孩子度过一个健康的夏天。1. 空调和风扇的区别。首先，我们需要了解空调和风扇的区别。空调是通过制冷和除湿来降温的，可以有效地降低室内温度，但是也会让空气变得干燥。而风扇则是通过吹风来降温的，可以让人感到凉爽，但是并不能降低室内温度。2. 孩子的身体特点。孩子的身体特点与成人有很大的不同。孩子的体温调节中枢未完全发育，体内代谢率高，散热能力较差，加之活动量大，所以孩子的散热能力比成人差。如果长时间处于高温环境中，孩子容易出现中暑、脱水等情况。因此，在夏天降温时，需要特别注意孩子的身体特点。3. 空调和风扇的对比。针对孩子的身体特点，专家进行了多项科学研究，对比了空调和风扇的降温效果和对孩子身体的影响。研究结果显示，在孩子的散热能力较差的情况下，使用空调比使用风扇更为安全和有效，因为空调可以有效地降低室内温度和湿度，避免孩子出现中暑、脱水等情况。4. 如何正确使用空调？然而，使用空调也需要注意一些细节。首先，空调的温度不宜过低，最好控制在26摄氏度左右，避免室内外温差过大，引起孩子感冒等问题。其次，需要定时清洗空调，避免空气中的细菌和病毒对孩子的影响。同时，也需要注意空调的使用时间，避免过度依赖空调，让孩子的身体逐渐适应高温环境。5. 其他注意事项。除了使用空调，还有一些其他的注意事项。首先，需要让孩子多喝水，避免脱水。其次，可以使用湿毛巾或者冰袋等方式来降低孩子的体温。同时，也需要让孩子穿上透气、轻便的衣服，避免过度穿着，增加身体负担。总之，夏天降温需要根据孩子的身体特点来选择合适的方式。根据专业科学研究的结果，使用空调比使用风扇更为安全和有效，但是使用空调也需要注意一些细节，避免对孩子的身体产生不良影响。希望每个家长都能够关注孩子的身体健康，让孩子度过一个健康、快乐的夏天。